来收到粉丝家的机器，开件惊喜。怎么可能有180呢？没有。好的差不多了，已经，小智已经好的差不多了。就是还有一点后遗症。哎呦，这裤子也太细了，小只都穿不上。21年的，哦，铰链针脱落，铰链针掉了，火花型，就是调个铰链的问题。感谢农业的粉丝灯牌。这邮过来的衣服小智也用不上了，还是给大哥寄回去吧。这小姐姐是不是把大哥的这个裤子给夏天穿的裤子全寄过来了？铰链有拉伸，给它稍微紧一下。所有的铰链给它稍微收紧一下。对呀，为啥不寄棉裤？这得问那小姐姐。这棉裤现在大哥不得穿着吗？只能背着大哥偷偷的把他这夏天穿的，寄过来。你现在不能让大哥一直在家光着。下铰链还得往外推一推。你们这，杨哥，你这到儿子迟到了，你得自己弹100下，比小智都迟到的还晚到。小智说自己已经够晚了，你们还晚一点。这个珐琅的可以取啊，但是不好取，它这个外面的一层本身是套上去的。这是关小黑屋里面。对的，小智只修 Zip 的，其他的不修。燃油挥发过快的话，一般清理重盘棉花棉线，然后把间隙调小一点。间隙不要太大了。这得重新调一下。它这个铰链中容易掉，咱们就得把它稍微把铰链往里面调一调，避免它后面再掉。你看这个铰链针细了之后，它容易从这个洞里面滑出来，一动它就容易往外滑。第一次打不着，你是先看一下火花大不大。如果说火花大的话，清理重盘棉花棉线；油的话，一定要把它加好。像这样的，咱们把这个铰链隐藏1/3到机身里面去，就可以减少这个铰链针容易滑出去这种情况。这铰链针细呢是这样的。OK， 现在给它装进去。这套哪里有卖？什么套？你说这个壳子吗？像这样的铰链针一定要尽量给它敲到正中间一点嘛，一定要给它敲到中间一点，让它受力的话更匀称一点，也不容易掉。现在也不甩，前后都没有间隙。OK， 给它OK， 内胆还要给它清理一下。这在家用了这么久从来没清理过。咱们自己在家的话，就拿棉签上面滴点 Zip 油擦一擦，1个月左右给它擦这么2次，是不是？尽量让它保持干净。
啊，避免像这。感谢小凤姐的粉丝灯牌，欢迎小凤姐。啊，棉线的话还有这点长度，咱们就继续用啊，像这样的就不用换，可以继续用。啊，棉花给它弹到白大软。有的大哥说染衣挥发的特别快，啊，像这个棉花，咱们就一定要注意，把它弹到这种白大软，这样的话可以增加它的一个储油性啊，这个是很重要的，必考的一点，必考的知识点一定要记住。啊，自己在心里默念3遍啊，白大软，棉花弹到白大软，千万不要忘记。这一波可以用20年吗？啊，大哥，你这时间说短呢？啊，这个可以一机传3代，人走机还在，只要你爱惜。这一波就剩一根棉线了，没问题啊，你就算只剩一颗火石一样可以的，你就是只剩一颗火石一样可以修，这也难不到咱们，是不是？那胆稍微有点松，容易上串，咱们用工具把底部给它扩开一点，把它扩的粗一点，粗大一点，这样的话可以增加它外壳的一个摩擦力。OK， 祝大哥用局愉快。